今天来到了云外水庄哦，国际赛鸽俱乐部 ，Let's go！ 今天谈一下这个老乡啊，老乡遇老乡 ，Hello！ 参观一下，这里环境真的是太好了啊！师傅，这里环境好不好？好，环境太优美了啊！这里是江苏云外春棚啊，这里有九个棚。这个感受一下我们国内的赛鸽文化啊、哦，非常好。这个加入这个吹牛逼团队啊，好看一下，哇，这放的这么低，那你这太享受了啊。那这应该叫教练啊，拍一下应该叫教练。我们老乡啊，莆田的老乡，现在从福建出来了，莆田那边成为老乡了。然后这是我们阿俊团长啊，变成了也是老乡啊，本来就是老乡，现在就是福州的，莆田的，泉州的啊，泉州的是搞自媒体的，这团长教练两个子吧，两个子吧，好。这不是我们春棚的鸽子，春棚的鸽子、啊，状态好。来，进里面看一下，看一下我们这个团长今年的战绩啊，金灿灿的奖杯啊，俊哥要给我们介绍一下啊，这个基本上都是今年这个单冠跟综合的这个成绩，单冠和综合成绩，而且今年挺有幸的。基本上都是自己作育的鸽子飞的，今天自己作育的，对，那非常开心了、啊。也是怎么说呢？到云外来第二年，等于说，试探一下自己的种鸽，这是第二年。第二年，那今年飞的最好的就这鱼是吧？这个是飞这样，综合的是这鱼飞的最好，鸽王九，综合的哈、哦，鸽王九名。对对，团队里有飞个鸽王三是会员的啊、哦。这一路就是你家的利奥配出来的。利奥跟奶酪啊，利奥跟奶酪啊、哦。对对对。昨天我们那个俊哥跟我们讲说，今天要让我看一下真正的利奥和奶酪，是不是？人家说一飞好都是利奥奶酪，但这个市面上中国的话，利奥和奶酪几万鱼啊。等一下我们养在这里边吗？总哥，在这里啊。嗯，我喜欢，怎么说呢？从小养鸽子，喜欢鸽子，所以总哥随手都带着什么。走到哪里都带到哪里，带到哪里飞到哪里，也不是的、啊。春季里面我们也拿了一个最佳教练奖，然后春季里面也拿了一个最佳教练奖。今年发挥特别好啊、哦，运气比较好。哎呀，你这个我们今天过来是挖干货的，不要说运气比较好，是不是？坐。OK， 喝咱们家乡的茶怎么样？年轻人就随便，随便喝就可以了。来个白毫银针嘛。啊，来那个大红袍。大红袍我是不懂的。咱们老家的，老家的茶。那、啊、个、嗯。养鸽子也养了几十年了。哎呀，养鸽子从小就喜欢这个。嗯。不务正业。可以啦，你算我们福建人的一个走出去了啊，飞得很好。我是属于福建省。嗯。走职业教练这条路应该算是比较早、比较早出来。几岁开始出来？出来按时间算嘛，养鸽子是从小就开始养。嗯，真正出来的是2012年，当时跟朋友在东莞，跟台湾的那个后街豪华组，跟台湾人一起打比赛，打了1年多，然后后来2013年就到当时的中国最大的这个这个金沙那个啊、哦，金沙对金沙职业赛事，吃点面包。那年、不用客气，我们刚吃完饭，没事，坐完。那年运气也特别好，第一年去飞了鸽王总亚军跟8名4名，在金沙，在金沙。那跟我们泉州林祖国是同场吗？他是2012年，2012年他是最大赢家啊，2012年他是3、4个人合作的。啊，2013年咱们也算是最大赢家。啊，2013年到你最大赢家，但是。挺替我们福建人长脸的，因为
两年嘛，嗯，都是我们基本上都是我们福建人独领风骚的。哦，你好快哦，我好喜欢。当时也赢了三台 S 300的，有老板投资。对，当时台湾的那个长和集团董事长就是陈永山的老板。哦，对，当时跟我们关系不错，他的个子也好。第二年我自己就跟那个武汉的金大洋集团那个董事长潘胜龙合作，怎么说呢，这那几年运气也特别好，又飞了个金沙的总冠军，两年等于乐王前十飞了四个，冠军亚军八名十名，那单冠呢那就多了，单冠前十这几年就是可以说是就是步入这个行业，走得挺成功的，就是当时因为当时那个年代职业教练还很少2013年中国职业教练刚刚起步嘛，后来到2016年打完的时候，2017年本来是跟崔凤元那个江总本来是跟他说好了，是2017年到西安卫立5号团去执教，后来北京这个农业达割业经朋友介绍，那年他们打得不好，我刚刚好闲着，我就过去给他帮忙打了两场，打两场以后老板不让走了不让走了，后来他们也喜欢这个北京这个赛场是吧，毕竟当时金沙已经出去规模了，已经是当时中国乃至世界上最大的赛场，也致力于这个团队的建设，当时他们聘请我的是总经理兼总教练的这个职务，组织的这个队伍，然后也在国外已经包括力邀青蛇的什么，我们也参与的就是整个收购跟那个销售啊什么拍卖，在国外也拍卖的，打了三年，打了三年，逐渐发现这个，做职业这个教练啊，这几年啊，好像怎么说呢，总感觉不是我那种想要的生活。对，因为可能是个人性格比较喜欢独来独往。喜欢做什么事自己去想怎么做就对，可能在从小的性格造就的所以后来就出来收寄养，在团队里收寄养，就出来自己单干，就比较不适合管理这个整个团队的位置不一样哈。对对对，因为毕竟管理跟人家合作什么都得征得别人的同意，就所以说在工作上很多其实人家都挺好的，但是因为怎么说呢，作为一个企业的老板，他有他的这个长期的规划对，咱们作为教练只看眼前的成绩，对，或者说只想着这一场把他打胜了，没有说长远的规划，证件上就肯定就不同了，想法不一样的。所以后来就跟老板商量辞职了，第一年还留在北京打了长阳打了一场那年也可以，前十也进去了，也赢了一点钱。后来有幸就结识了这个银花水庄的高总感觉这个地方是我梦寐以求的地方，就是来到这里感觉就是说环境啊，包括这个团队的这里面呢，比如说寄养棚的商工啊是吧，我们养鸽子最重要的就是公平公正是吧，这个商工作无论环境还有说这个章程或者跟老板的沟通比较适合你本人，是这样比较怎么说呢，比较这种合得来，比较接地气，不是说只有我们合得来，所有的教练来到这里基本上都愿意留下来因为很多事情做的我们就是我们没有那么多，因为毕竟养鸽子就是很简单，我只想怎么把鸽子养好，外在的压力没有了，人心情就是说在比较静得下心来对对，在可能说在其他赛场也不是说他不好，可能说每个人适应的各不一样，对对对，是这样子哈。有些人喜欢那在适应那种高压力下的竞争，有些人就喜欢说专注于自己的棚里面的事，是不是？所以其实去年第一年来到这里呢，咱们毕竟在北方打了4年以后，回到南方有一些地方还是不适应，所以去年做了一些探索。去年也没会好但是人家说失败是成功之母所以今年呢就吸取了去年的失败的经验，今年在春季的时候也打得挺顺的他是这样子，银花水庄是一个棚是现在业内都是这样子编制的比如说他一个棚比如说200个那你也可以分成两个团队比如各打
半边啊，一人一边。我们春季是以半边的格数，就是110，它整编制的一个盆是220。我们当时是以半个盆的这个，今年就养了110余鸽子，对，拿下了最佳教练奖第三名，所以也挺幸运的。然后今年秋季打下来也特别顺，就是每一关基本上都有高一路甲，对啊，我们之前没过来，我们有沟通过。那这个去年跟今年比的话，你觉得说在技术方面或者一些改变方面，你觉得说差别最大的是，还有对这个赛场的认知，你提高最大的是什么？就去年的失败，就是说从中吸取了很多经验嘛，避免了很多不必要的这些，就是在这边的手法一些是吧？有没有一些干货可以分享一下？还有一个就是说，怎么说呢？所有你离不开这个好的鸽子，是吧？你能成功，肯定会员送过来的鸽子啊什么的都是有这个实力，所以才我们教练才有机会去把它养好。去年用的不是今年这批鸽子是吧？不是，又意思说在失败中又选择的方向，大量的引进了一些好鸽子。对，自己也参与进来，然后呢，队友也很多新的队友就比较好的鸽子送过来。是这样子。作为一个教练，你资源很重要。平台永远高于能力，能力有多强，现在这个社会最重要的还是平台。对对对，有你再怎么能养，也需要一个好的赛场让你去发挥。现在能走上这种职业教练上的，基本上水平就是说分不出谁高谁低，只不过说你可能就像战略一样，你可能是用这种的策略来养鸽子，我可能是用这种策略来养鸽子，但是真正能赢的其实还是这批鸽子。你具备这个条件呢，你比如说大家到了这个水平上的教练，基本上相差不会差多差少，因为平常都在做，都了解，训放出去你看就在同个院内里面，对，都很了解。而且还有一句我自己深有体会，我之前全部都是在外面带队啊，比如说跟人家大的，比如说我之前跟金太阳集团的老板，包括北京农力达鸽业的，我们都在带队。其实在外面打比赛很难学到一些东西，真的。如果新的就是说年轻的，就是有愿意走这个职业教练的人，去到大的这个竞翔团队里面来，因为什么大家都在附近，你怎么喂，你怎么飞，你怎么训，基本上可以看得到，我们可以借鉴的来，所以说可以真正能学到，会提升很快，会从中会悟出这个。那以前带团队的话就变成就是说都是自己单独的到各个赛场上，都想法都是自己独立的，对，然后用自己的知识，但是你没办法学到更多更先进的，因为这个时代都是在进步嘛，包括技术方面也都在提升，对 对，提升自己。每个人养鸽子，其实都有我们要学习的地方，谁都有他自己的特长，对，要不然他怎么能够生存在这个行业里面？意思说，你们现在在云外这边打的话，氛围还是特别好，就是大家都会交流啊，相互学习啊。这个对，基本上因为大家天天都在一起嘛，大家还是一个比较开放性的思维，在一起交流。那其实说最后比的话，就是说还是看鸽子。